好，今天我们开始上课。今天是诊断学心脏内体格检查一部分的外周血管检查一部分。那么外周血管检查是我们心脏查体那个心血管系统查体的一个，也是个比较重要的成分啊，重要的部分啊。主要的内容呢，大家看，我们今天主要讲有脉搏、血压、血管杂音和周围血管征。那么这些呢，内容是这些，但我们手法那个体格检查的手法还是视触叩听，所以这个呢，我们就不单独分开讲。那么就是我们在每一个内容里面，实际上都，比如说脉搏啊，我们一般是以触为主啊，以触为主。那么血压，我们除了触，有时候测的时候我们还要听啊，我们还要听诊，用听诊器测血压。啊，血管杂音也是听诊啊，听诊。那么周围血管征有时候我们要看啊，我们要看，比如说颈静脉的怒张啊，是吧？我们有些颈动脉的异常的搏动啊这些，那么这些都是可以。还有我们的，比如说我们的外周毛细血管搏动征啊这些我们是视征的内容啊，视征内容。我们水冲脉啊，我们通过触诊啊，视触诊。所以说基本上是视触啊听叩呢，这个在地方这个用的比较少啊，所以这也是我们主要的这节课的主要的内容。那么我们首先来看脉搏。脉搏呢，我们一般采用触诊的方式啊，触诊的方式。常常呢比较方便的地方呢，触诊是劳动脉啊，劳动脉这个地方中医搭脉一样啊，劳动脉这种触诊。那么触诊的时候，我们首先要感受的就是评价的是病人的脉率啊，就是脉率就是每分钟脉搏跳动的次数。那么这个在正常情况下呢，和窦性的节律，我们正常的窦性的节律呢是60到100次，所以我们正常的脉搏的脉率应该和我们的心率是1:1对应的关系，也应该是60到100次每分啊，这样一个范围。那么在不同的性别和年龄的人群中的话，那么可以有差异啊，比如说我们儿童女性的可能会心率是快一些啊。快一些，特别是婴幼儿的心率比较快，老年人的心率可能会慢一些啊，可能会慢一些。那么当然还有一些病理的情况和药物的影响啊，我们服用一些药物啊，比如说我们有些病人在服用一些，就是说甲状腺激素之类的啊，那么这种可以增加。那么有些病人在服用什么阿托品，或者呼吸科的一些病人在服用安茶碱之类的药物，那么可以使心率增快啊，可以使心率增快。那么他如果服用一些抗心律失常的药物，或者是服用一些什么洋地黄啊之类的药物，那么这些呢，或者贝塔受体阻滞剂啊这些，那么可以使心率什么减慢啊，使脉搏也跟着减慢啊，所以是受药物的影响。那么也有一些病理情况下的影响啊，病理情况下这个在临床上就比较多了啊，有快速型的心律失常啊，缓慢型的心律失常啊等等，那么都可以使我们的心率增快或者减慢啊，脉搏也相应的增快减慢。那么临床上我们有时候摸脉搏的时候会出现一种脉搏短促的情况啊，脉搏短促的情况下，这种情况下一般说的脉搏摸的不整齐啊，脉搏不整齐啊，所以说这个鉴于呢就是心房牵绊的时候，这是心房牵绊一个重要的啊外周血管的一个体征啊，这个呢当然要和心率两个比。听诊它指的脉搏短促是指比我们心音啊，比我们心跳的次数要少啊，我们不是1:1的啊，比如说心跳是你数出来是100次，那么脉搏摸出来可能就是70-80次啊，中间有些脉搏呢就没有摸到，不和心跳1:1的比例啊，这是脉搏短促的意思啊，脉搏短促。在一些期前收缩的时候也会脉搏短促啊，它的脉率会下降啊，脉搏短促。那么第二个呢是脉率啊，这两个字有时候就大家没区分，这个是指的是节律啊，跳动的节律整不整齐啊，整不整齐。我们刚才讲的是快慢的哈速度，那么这整不整齐？那么干这个叫第一个呢，我们讲就是说刚才脉搏短促，这个声音放到这儿应该更合适一些。它一般是不整齐啊，这个在心房牵绊的时候，绝大部分人的这个脉搏是不整齐的。那有短促的情况，就刚刚提到了，比心率要少一些次数啊，少一些次数。所以有些病人经常都说，哎呀，我的心跳比较偏慢或者不整齐。那你一听心率呢？他房颤时一听心率呢，觉得不慢啊，你告诉他不慢。他如果从外周，他经常有些现在的一些那个电子的血压计，那么通过
这个外周测那个血压的时候，同时把脉搏测出来，那脉搏的次数呢，在房颤的病人你会发现他和你听诊的时候心跳的次数是不一样的，是少于心跳的次数，这个叫脉搏短促。那么也有二连脉和三连脉，那么就是说二连脉三连什么意思呢？两个跳动之后中间有一些长的一个停顿长的停顿。三连呢也是就是跳了三个之后中间一个停顿，那么一组一组的成组的。这个呢常常见于什么呢？我们比如说早搏频发的房性早搏或者室性早搏，那么早搏之后有一个带上的间隙，那么这个时候就出现一个我们成组的，中间这个节律就不整齐，两个一下中间停顿一段时间再来一次再来一次三连律也是见于比如说室性早搏三连律三连律这些情况。那么脱落脉也是，脱落脉就是常常见于什么，就跳摸的时候突然病人心跳你觉得中间有一个停顿有一个停顿，那么可以是规律的也可以是不规律的也可以是不规律的。这个呢见于什么呢？房室传导阻滞，房传导阻滞，或者是见于我们的一些病态窦房结综合征这些病人，那么窦房结的这个窦性停泊，突然的一个窦性停泊或者窦房传导阻滞引起，那么这个脱落脉这是脉搏，我们的脉律。那么第三个呢，我们要考察这个脉搏的这个就动脉的这个紧张度和动脉壁的状态。这个呢往往就是摸的，实际上就是实际上比较通俗一点讲，就是这个脉搏的这个血管的硬度呀僵硬度。这个有时候你看那个动脉，老年人的一些动脉这样硬化的病人，你看他摸那个他的动脉搭他脉的时候，就觉得那个什么呢，很那个僵硬没有弹性没有弹性，所以紧张度比较高，动脉壁比较僵硬，这个才能动脉这样硬化。那么年轻人的这种血管一般摸上去就是比较有弹性柔和性这样的。所以说这是紧张度和动脉壁的状态反映了我们动脉这样硬化的一些程度这是触诊的内容。那么同时当然我们要感觉脉搏的强弱，脉搏强呢，摸到强呢不一定血压很高，不一定血压高，这个你测的时候你就用血压计可以测，有时候感觉上摸上去这个脉搏好像很就叫我们叫宏大脉搏宏大，但是你测它的血压的时候那怎么呢，觉得并不是非常高并不非常高。这个呢主要是从心输出量和脉压差来决定的，所以说还有外周的血管的阻力。这种情况下的话我们叫红脉红脉就是实际上就脉搏你摸上去的话，这种病人摸上去非常强，常常见于什么呢？你看发烧的病人发烧的病人，这是生理性的一种改变。那么还有一种呢，就是说甲亢的病人甲亢的病人，这种临床比较常见的甲亢的病人，还有我们主动脉瓣关闭不全，或者心腔内的其他的分流，比如说我们动脉导管未闭这种情况下的话，我们摸他的脉搏，你看他的脉搏的话，就是幅度比较大，这实际上是由于脉压差增大所造成的脉压差作用。甲亢呢，主动脉瓣这些还有贫血这些都可以出现，也出现是什么高动力的这个循环状态的时候，那这个时候的话，我们脉搏的话，脉压差往往可以什么收缩压，比如说120，舒张压可以达到20-30，这么大的一个脉压差，所以说那个脉搏的起伏比较大所以说那个脉搏的起伏比较大，所以摸上去的时候你觉得幅度比较大，这个叫红脉。那么细脉呢，就相反了，就是非常摸上去比较细弱比较细弱。这种呢，当然就临床建议你看很多衰竭的病人，我们心力衰竭的病人晚期心力衰竭的病人，脉搏细数我们叫又是细又比较快，还有休克休克的脉搏有时候摸都摸不清楚，我们使劲摸都摸不清楚，有时候摸着使劲摁下去，觉得结果摸到自己的那个子动脉的一些搏动，感觉像是动病人的搏动一样，实际上是有时候摸到自己的脉搏了，有时候都是所以说这个是休克，还有主动脉瓣重度的狭窄主动由于心输出量的这个下降，主动脉重度狭窄外周血压的下降，这个是细脉。那还有一些心包比如说我们心包的积液心包积液缩窄性的心包炎这些都可以使我们的脉搏的变得细弱幅度降低这种比如说心包积液的话，病人他的脉压差会减小脉压差会减小，比如收缩压是90舒张压是70或者80，甚至很少的脉压差所以这样的可以顺细脉。那么我们这是用我们触觉去感觉的这种有经验的医生，比如说一些老中医，他都经常有这些词都来自于一些中医的一些词红脉什么结脉他很有经验摸了是吧。但是我们如果说从临床研究的角度出发，我们可以用仪器的方法记录脉搏的这个波形触诊是一个，那么无创的脉搏的示波仪呢，我们可以把这个脉搏的波形给记录下来。
那么记录下来的波形呢，有常常就是鉴于这种情况，有水正常的脉波啊，有水冲波啊，水冲脉波，有奇脉啊，交替脉、迟脉啊、重波脉和无脉。那么这个情况下的话，那么我们前面常常见的呢是，就是临床我们心血管检查常常提到的是一个水冲脉，还有奇脉、交替脉啊，这些都是迟脉呢、重波脉的那个无脉的，这些都是鉴于其他一些比较少见情况啊。交替脉也是我们也遇到心衰的一些病人啊，我们后面来看一看提到。那这个是正常的脉搏，第一个图形大家看，正常的脉搏如果记录下来的话，它是一个这种一个升支比较稍微急一点，然后降支比较缓的一个波形。那么降支的那个有一个切迹的地方，大家看这个一个切迹的地方啊，在这个有个切迹的地方啊，这个切迹的地方，这个实际上是叫做主动脉搏的一个切迹。那么这个代表什么呢？代表舒张期的开始啊，代表舒张期的开始。这个波是由于什么舒张期主动脉瓣一关闭了之后，那个时候形成了一个回波啊，形成一个小的一个切迹波。那么这个代表舒张期的起始部分。那么前面部分呢就是收缩期啊，就是收缩期。所以大家就是说这个要熟悉这个我们正常的这个脉波的这个形状，实际上这个和主动脉的跟我们有创的压力曲线是基本是一致的啊，主动脉的动脉的压力曲线是一致的。那么这后面就是水冲脉，就刚才提到我们说夹亢啊、主动脉瓣关闭不全啊，或者动脉导管未闭啊，这些出现的水冲脉。这个脉你看到脉的话，它的幅度是比较大的，它是什么呢？骤升骤降啊，起始段非常快，然后呢它的这个就是心输出量这一下就增大，到达一个顶峰之后迅速的下降啊，舒张期迅速下降啊，这个外周的血管阻力很低，外周血管阻力很低，一下这个血就射出去，所以说一下这个舒张期的话没有什么阻力，所以说一下就血压就下来了，这个脉压差变成比较大啊，收缩脉压差比较大，所以这个叫水冲脉。水冲脉我们如果去触诊水冲脉的话，我们常常的应该把病人在那病人的什么，用左手去握住病人的，到时候你们见习的时候老师可能会教你们握住病人的右手腕，用掌心去感受他的什么呢，他的这个脉搏，然后呢迅速的什么把病人的这个手抬高到他的头顶以上，那么这个时候你会感觉到他的脉搏什么呢，冲击你的掌面，冲击迅速的冲击你的掌面，这个叫水冲脉啊。所以说后面我们还会提到奇脉啊，奇脉的波形，你看脉搏的话就是这样的，你看它是什么特点呢，你看这个上面前面这个我们上面这根曲线呢是什么，表示吸气啊，表示吸气，上面这个吸气，这个是呼气周期，这个是吸气周期。吸气的时候什么血压下降，呼气的时候血压怎么回升，那再吸气的时候血压又下降啊，这样一个表现形式。那么奇脉我们正常有没有呢，正常人的话这种规律是不是这样呢，正常人吸气的时候也这样的啊，正常人吸气的也是这样的，正常的吸气的时候那么血压也会轻度的一些个下降啊，呼气的时候增高，只是奇脉在病理状态下的时候啊，比如说我们有心包积液啊，心包填塞、心包积液的时候啊，或者是一些肺气肿啊、哮喘的病人的时候，那奇脉的时候它就比较明显，吸气的时候降低比较多，呼气的时候回升。那么这个差距呢，在病理状态下我们定义为什么？差距在吸气和呼气向收缩压相差十毫米汞柱以上，我们叫奇脉啊，这个叫病理性的一个奇脉。那么还有一个什么呢？交替脉啊，交替脉的话，那么就是交替脉，你看就是交替脉和那个奇脉不一样啊，它是没有和呼吸没有什么关系，它就是随着心跳一强一弱，一强一弱，但都能摸到啊。这个要注意和什么呢？和我们刚才前面讲到的，比如说二年率啊、二年率这些相鉴别啊。二年率是有两个停一下啊，中摸到两个然后停一下，也是一强一弱，但是长的间隙，但这个是规律的，节律是规律的，但是呢强弱是不一样的，强弱是交替的啊。这个鉴于比较严重的心衰，还有一些特殊的，比如说我们阵发性室上素的发作的时候，出现电交替的时候，这个心肌的收缩力的话，在每一个心动周期不一样，参与收缩的心肌数量不一样啊，这个出现一个交替脉，交替脉往往是在心衰的时候是一个预后不良的一个征象啊，所以说经常可能我估计有些老中医是不是他有经验，就是病人以前那个看电视那上面讲说一摸，哎呀你这个脉象不好是吧？可能将就是剩下的时间不多了，就告诉你个
就这样的。所以说这个就是我们可能能摸到，就是一些交替脉啊、细数的一些弱脉啊这些问题啊，这些可能就是些我们从现代医学观念说，就是心衰的病人常常出现的，晚期心衰的病人啊常常出现的，这种病人本身就是寿命啊本身生存率就是非常低的这种情况，啊。那么这时候你看我们图示的这一检查，那么我们这是单侧的啊桡动脉的搏动啊，单侧的桡动脉的搏动，我们触诊的方法。然后呢，我们双侧的常常做完之后，我们这个外侧血管要做双侧的比较啊，双侧的比较。另外呢，这是我们肱动脉在啊肱二头肌的内侧啊桡骨那个耻骨头上方啊鹰嘴上方这个地方一个肌间沟的这个地方啊，所以这个可以摸到肱动脉的搏动。啊，这是腘动脉的搏动，这是下肢的啊，下肢的腘动脉搏动，在这个颈后，然后还有我们的什么呢？足背动脉的搏动。那这张图还没有弄出来，还有没有颈后动脉的搏动啊？这是常常我们的颈后动脉啊，在那个脚的那个内侧啊，内侧在那个啊踝关节下方啊这个位置。所以这些都是我们常常的那个动脉搏动的一些检查。那么这些检查看上去都是比较简单啊，通过触诊都能够讲，但是往往临床上大家不愿意花时间仔细的去把这个全部血管检查呢做完啊，所以有时候经常会漏诊啊。我记得有一年啊，有个科室请我去会诊啊，会诊的时候我去了之后呢，这个病人是高血压啊，高血压，然后呢血压很高，然后降压效果不好，那么请我去会诊。会诊这个病人是一个大概30多岁的一个年轻人啊，血压非常高，100吃的药都还是180多的这个收缩压啊。那么就是说他们科室的医生觉得诊断上有点困难啊，这个降压效果不好。那么去会诊的时候，实际上我看了一下病例，那么病例记录呢都没有什么心血管系统没有什么阳性的一些体征啊，但是我就自己查体，那么查体很快马上就可以通过触诊就发现病人的双侧的什么了桡动脉搏动是不对称的啊，不对称的。然后呢这个病人呢还有呢下肢的动脉搏动是比较弱的啊，下肢是比较弱的，就是足背动脉搏动比较弱的。然后在听诊的时候我们发现有一侧啊锁骨下的话明显的有杂音啊，明显的杂音，然后腹部区的话也有杂音啊，也有杂音。所以说这个病人是几处颈动脉处锁骨下颈动脉包括这个腹部都有杂音啊，都有杂音。那这个病人经过血管超声一检查了之后呢，这个非常正是多处的血管的一些狭窄和闭塞。那么这个病人诊断是非常明确，这个是一个多发性的大动脉炎啊，造成了一个继发性的高血压。但是可惜的是，我们其他那个科的医生呢，就根本就这方面就没有做这方面的测验。他从他只查了他自己的专科的查体，那么对于我们这个心血管的这种常规的这种实际上诊断学的要求的话，来的病人都应该做这种细致的查体。那么这个查体他根本就没有查体，所以说病人是那么就是完全就是一个就是诊断为原发性高血压，这样治疗的话，病人效果非常差的啊。所以这种病人的话，那么多发性大动脉炎的话，除了把一些闭塞的血管可能要开通的话，还要使用免疫抑制剂啊，这些可能这病人才有可能有一定的疾病的一些控制，否则的话就是这种高血压是没法控制的。病人颈动脉、锁骨下动脉、肾动脉还有主动脉都严重的狭窄啊，所以说这个造成了一个严重的一个高血压。所以这是一个简单的查体就可以把一个诊断弄得更加明确一点，而不是去依赖更多的什么很复杂的检查啊。所以说这些检查呢看似简单，我觉得还是非常必要的，在心脏科呢也是非常重要的，也是非常重要的检查啊。我们常常要做一些检查来评价病人动脉粥样硬化的问题啊，因为说实话动脉这些动脉的粥样硬化发展成临床的一些比如说闭塞啊狭窄啊，那么是动脉粥样硬化一个比较晚期的一个阶段了啊。如果有外周血管的这种动脉粥样硬化的这些征象的话，往往病人的心血管对不对，比如说冠状动脉或者脑血管已经出现了比较严重的病变了啊，所以这时候大家要注意的。好，第二个呢我们讲什么呢？血压啊，血压的测定不要忽视血压的测定。可以，其实临床很多医生血压测不好的啊，测不好的。我们心脏科以前啊招那个在招研究生入学考试的时候面试的时候啊，常常考的一个就是说你先去给我测一个血压看一看。我们就发现很多来参加这个研究生面试的这些的医生啊，血压都测的不规范，非常不规范啊，不正规，而且条理非常不清楚。所以说这个是一个基本功的问题。如果你翻我们的任何一本专科的一个心脏病学的话，会专门拿大概有2个page左右来讲这个
血压的测定，所以说是非常有讲究的啊，非常有讲究的，不是说大家把袖带一缠啊，这个啊呼呼呼打上去就测完了啊，所以说这是非常有讲究的。所以说我们测血压的话，我们测量的方法呢，我们看讲一下啊。一般我们测定的这都是我们什么肱动脉这个地方啊，有时候也会测什么，有些小孩有时候我们测什么，他的手太小了，有时候我们测什么足背动脉啊，测下肢的一些动脉。那么这个是临床我们诊断高血压和分级的一个重要的一个这个标准的方法啊，标准的方法。所以诊所的偶测的血压啊，诊断高血压分级。所以测血压，如果你测不准的话，相差几十毫米汞柱的话，这个是非常对诊断也好，还是我们临床就是说服药后的观察都是非常不利的啊。你这个我们你知道，我们一般的降压药的话，能够把病人血压降一单一的用药能够下降5到10毫米汞柱都是已经不错啊。所以说如果你一个误差就是20毫米汞柱，那个你叫我们怎么样临床怎么观察怎么诊断啊，怎么去判断啊。所以这是测血压的话，希望大家还是要反复的这个练习啊，要一定要测得比较准确。那么测的时候一定当然要病人要准备，就是要测之前要安静啊。病人匆匆忙忙进来诊所的时候，从外面轰轰爬个3楼上来，马上坐下来就测血压啊，这种是不合适的。心率又快，你看到那个时候血压也会升高，有可能啊，病人又着急啊，这状态焦虑的状态啊，这让病人坐一下啊，坐到15分钟，在外面坐15分钟左右啊，安静的坐15分钟左右，然后开始测血压。啊，血压的时候呢，病人应该是一个什么呢？一般是一个可以，就是我们在诊所的时候，更多是坐位啊，坐位，当然也可以卧位啊，或者站立位。但是不管哪种体温呢，我们测的时候，血压计应该和心脏什么放在同一个水平线上啊，同一个水平线上。那么一般是坐位的时候呢，那病人要坐上，那最好有个靠背的座椅啊，病人轻轻的靠上啊，直立体位啊，坐立体位啊，上肢的上半身直立。那么这样的话，那病人处于一个比较舒适的状态，那么这样的血压计呢，应放在心脏水平。那么袖带的选择也是很讲究的啊，那袖带选择讲究。你看进来一个什么，那个比如说一个体力劳动者，你看或者一个大胖子进来，那个手膀比你的胳膊还要粗啊，不说错了，那个胳膊比你的什么，比你的大腿还粗啊。有时候看上去这样一个人进来了。那么进来的时候，你看那个袖带的话，你还是用一般常规的袖带去测，测出来的血压值会比他的真实血压是什么？是高还是低啊？测出来，啊，对，测出来是什么？对，偏高啊，偏高。所以胖子测出来血压往往可能比他的真实血压要，同样的袖带，你测一个胖子可能比他的真实血压要偏高，但你测一个很瘦的啊，有些人你看，啊，我们有些人是不是手指就是？非常细，一下就这个地方，有些非常瘦的这种病人啊，瘦营养不良的一些啊，瘦骨嶙峋的一些病人，你的袖带一系的话，缠了2圈还没缠完，啊，这种袖带你测的话，测出来会比他的真实血压什么偏低啊，偏低啊，所以这是袖带带来的误差啊，袖带带来的误差。所以这个时候我给大家提一个问题啊，这个是上肢和下肢的血压之间有没有差别啊？如果我们用袖带来测的话，啊？教科书上给你们说的有什么20到40毫米汞柱之间的差异是吧？说下肢应该比上肢高20到40毫米汞柱是吧？但实际上我们如果做有创的动力学检测的话，这个下肢的动脉如果我们穿针进去啊，有创插到主动脉里面去看的话，下肢的血压和上肢血压是一样的。那么这个误差怎么来的呢？这个测量误差来的呢，就是袖带。啊，你用上肢的袖带去测下肢的话，下肢一般都粗大一些，是吧？就会测出来一个误差，就会下肢比上肢高这么一个误差，啊，这么一个误差。所以说，我们成人的袖带长宽都有要求的啊，一般宽是13到15厘米，长是啊30到35厘米啊，这样呢，能够把我们的手背基本上就全部环绕啊，包括就上背的2/3啊这样的一个环绕。啊，否则的话，儿童呢有儿童的袖带啊，你不能用成人的测儿童袖啊，那成人的袖带测儿童测出来就是偏低啊，偏低啊，所以大家记住，胖子容易测高啊，瘦子容易测低啊，这是我们测量的时候。那么捆绑袖带也是啊，不能捆太紧啊，太紧的时候也可能把血压就是估计偏低啊，这样的。所以说我们松紧的话，刚好弄上去后能够撑进去一个手指试一试啊，这样松紧10度。啊，太松了也测出来是偏高
啊，太松了，没有绑好，测出来血压偏高；绑得太紧，测出来偏低。啊，大家注意，所以松紧的话应该一直为宜。那么到肘横纹上，把肘横纹露出来啊，把这样子把肱动脉那个地方露出来啊，大概两三个厘米，要把肱动脉露出来。所以我们肱动脉要放置我们的先，我们在打气的时候，我们充气的时候，那么这个时候一个触诊的方法啊。那么放气的时候呢，我们用什么呢？用我们的那个听诊器去听啊，听它的那个我们几个心音啊，几个心音那个脉搏音的变化。那么我们一般充气的时候啊，这个下来可能我们病房的见习室老师还有讲，充气的时候呢，我们应该正规的操作应该是用什么？用我们的袖带绑好之后，用我们的试纸啊，我们去触诊它的肱动脉。当充气的时候，摸到那个动脉消失了之后，再往下充气20到30毫米汞柱啊。然后放气的时候呢，我们用听诊器去听啊，听它的什么？怎么听呢？我们一般有几个音要听到，我们一般心音下来是什么？听到的第一声，我们叫科氏音啊，科氏音的低音咚哒啊，你听到了这个第一声，那么这是什么呢？我们的收缩压是吧？收缩压，然后呢，这个咚哒咚咚咚逐渐增强，然后再变为柔和，这是第二期进入第二期，变柔和之后正进入第二期，第二期之后，然后咚咚再次增强，这是第三期。啊，第三期，那到了第三期之后，咚，声音又变调，这次进入第四期。第四期这个变调呢，一般可以定为什么？舒张压，可以定为舒张压。大家记住哈，第一次听到了之后，那么逐渐增强，然后呢，转为柔和，这是第一期到第二期之间。那第二期这个柔和之后呢，完了之后再增强，这是第三期。啊，第三期再变音。那么这是第四期，这个第三期和第四期交接这个变音呢，我们可以定为科氏音的第四期，这个定为舒张压，啊，定为舒张压。那么到后面第五期就完全消失，啊，声音完全消失。第五期有两种计算方法，有一种呢就是说把搏动完全消失，这个声音完全消失定为什么？收缩压，啊，定为舒张压。有一种呢是把什么呢？把第四期刚才我变音那一下定为舒张压，哪一个更好呢？那可能是变音那个稍微要好一些，因为从和真实的动脉压相比的话，那个变音两个都不是完全真实，我们动脉测出来那个，如果从有创的去检查的话，那个舒张压的话，和它最接近的是第四音变音那个，变音那个和它最接近，啊，变音那个最接近，所以说我们常常变音。还有一种情况，比如说刚才讲的，有些脉压差特别大的病人，比如说甲亢的病人、主动脉瓣反流的病人，那个舒张压可以为零，就说你消失的那个音，一直到了那个水银柱到了零的这个水平的时候，仍然是什么？那个脉搏音仍然听得到，所以这个时候应该以什么？以它的变音那一下作为舒张压是更好一些啊。所以这个呢，大家就说，不同的可能有些医生呢他理解不一样啊，但是一般我们可以以变音的时候作为舒张压啊，作为舒张压。那么血压的测定呢，一般应该重复两次啊，取它的一个平均值或者是它的什么交叉的最小值啊，最小值就是这样来作为它的收缩压或者舒张压啊，收缩压舒张压。测血压的时候呢，当然我觉得这个是要求，还有一些要求，就是说第一个就是说放气的速度不能太快，是吧？为什么呢？特别是心率慢的病人啊，心率慢的病人，你看啊，你放气速度呼呼呼呼放下来是吧？那么第一声心嘟哒，第二声还在这儿嘟哒，你这个已经放下超过多少了？一下误差就是几十毫米汞柱了，是吧？所以说要心率快的呢，你放快一点，应该没问题，没有嘟嘟嘟嘟嘟，你都能听见变音，是吧？第一声变音，你那个如果心率慢的病人，第一声刚刚听到，第二声这个下面来了，已经很远了，中间已经你下的太快了，那个中间间隙太长啊，所以这个时候要注意下降的速度呢，每分钟的啊，每秒钟大概就是大概最多就是5个毫米汞柱左右啊，很快3到5毫米汞柱，这样速度比较慢一些啊，所以这样呢就能测得比较准确一些啊，比较准确一些。另外一个听诊的时候要注意，老年人动脉，就说刚才我为什么讲充气的时候要用手去感觉到什么呢？脉搏消失之后再上20毫米到30毫米，这是为了避免什么一个情况呢？我们
动脉粥样硬化的病人，中间可能会有一个听诊间隙。听诊间隙在什么地方呢？我刚才讲到柯世英第一声听到的是度哒哒哒哒，好，这个时候动脉粥样硬化的病人有个现象，大家可以一起看，的确我们可以发现这个现象，就是在第一项之后完了之后，声音突然消失了，中间有一段没有声音，无声区，无声区，然后直接进入，就是说第四期是个无声区，它第一期、第二期是个无声区，直接进入第三期，咚咚咚，重新增强那一期。那这个时候，如果说大家没有把这个第一声听到，有时候它第一期非常短，嘟嘟跳两下，然后中间很长一段时间没有声音，然后再下面咚咚咚再来。如果你把下面这个认为是收缩压，就比真实的收缩压低了多少？有时候可以低10到20毫米汞柱，这就会我们临床上的诊断，10到20毫米汞柱诊断都可以分一个级了，是吧？所以说这对我们的临床的判断是要不利的啊，不利的。所以大家听诊的时候一定要从，就是说脉搏搏动消失之后再往上升20到30毫米汞柱，听诊的时候仔细往下听的时候，一定要把第一声听到，而不要听到后面间歇期后的那个第一声，这样就避免那个什么叫听诊间隙。啊，听诊间隙呢，常常见于老年人动脉粥样硬化的时候有这个现象，年轻人一般不会有啊，所以这是非常重要的。那么血压的诊断的标准呢，这是都是国际上通用的一些标准，还有我们国家的指南也是沿用这些标准。那么我们血压的话，除了正常值的话，那么我们到正常的值的话，100以下都可以称为正常，但正常又分为理想的血压和正常血压和正常的高值。这个呢我们不细讲，这个以后大家学临床内科学的时候，学高血压一级的时候，大家我们还会讲。那么一般的说来，我们一级高血压那收缩压呢是20毫米汞柱一个等级，看到没，分为一级、二级、三级。那么大于180就是三级重度高血压了。那么140到160之间呢是一个中度的啊，160到180是个中度的，140到160是个轻度的啊，这样。那舒张压呢10个毫米汞柱一个等级。大家看舒张压10个毫米，从90毫米汞柱以上10个毫米一个等级，一直到110毫米汞柱是一个重度的高血压啊，大家记住这一点就行了。其他的呢我们内科学的时候我们还会再强调。那么高血压的诊断标准基本就这样，所以有些人说我这是低血压，那么呢一般是低于60，舒张压低于60，收缩压低于90，这个叫低血压啊。那么双上肢的血压有差别的，左手和右手之间的血压可以差别啊10毫米汞柱左右，如果大于10毫米叫差别显著，那么正常人可以差别到10毫米汞柱以下啊。那么上下肢血压的差异，这样如果我们同样的袖带来测的话，那么正常人的差异可以在20到40毫米汞柱左右。那么这个是我刚才讲了，这是由于测量上带来的误差，袖带的测量上带来误差，而真实的如果我们用动脉里面去穿刺测的话，有创的动力学的检查的话，那么这个上下肢血压是应该是一样的啊，一样的，大家注意啊。所以说如果当然下肢的话，我们用同样的袖带去测，如果下肢测出来都比上肢还要低，这肯定就是不正常的，是吧？这就表明下肢就是说中间动脉的确有闭塞，或者哪一段血管有闭塞，造成下肢我们用无创的方法测出来居然下肢比上肢还低，同样的袖带测出来规律应该是下肢比上肢高啊，我们刚才讲了，这袖带会带来这个自然的一个误差，所以说如果下肢本身它血压闭塞了，那么会出现下肢比上肢还要低或者是相同的情况，那么这里就可能有外周动脉有动脉粥样硬化的一些表现。那脉压的表现，如果大于40毫米汞柱的脉压差的话，我们叫脉压差增大，那脉压差小于30呢，我们叫减少，那这样的。那么动态的血压，有时候我们也会给病人背一个24小时的动态血压啊，这个是我们在查体的时候检查。那么动态血压的时候就要背着，可以检查病人在日常状态下，因为诊所血压有时候有一些问题啊，你看我们到诊所来，有些病人老是，比如说还有你们同学中间也有一些，每次体检的时候血压就高，这个叫见到穿白大褂的是吧，就医院里面一来血压就升高，这个叫白大衣现象啊，白大衣现象。当然白大衣现象现在也越来越多的研究认为可能和这个病人以后发展成高血压的那个几率是比较高的。但是不管怎么样，初期的时候他毕竟还不能确诊一个高血压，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如果从用偶然的诊所的血压来测的话，就可能会出现一些就是说老是病人血压比较高的情况，所以我们
用24小时的动态血压，让病人处于一种很自然的生活状态下的时候，我们看他整个血压的趋势怎么样。那每隔15到30分钟，他测量一个间隔，一般监测呢24小时。那么现在呢，主要是作为一个诊断的评价啊，主要诊断的评价。那么这个是它的标准值啊，这个大家了解一下就行了啊，了解一下就行了。动态血压呢，目前还主要是用于就是一些特殊的情况，不作为常规。我们诊断临床的诊断高血压还是以什么呢？不管指南中间要求，还是以什么诊所血压为准啊？诊所血压在不同的时间啊测2到3次的血压，这种诊所血压来明确这病人是高血压啊。好，我们进入第三个环节，就是杂音啊，杂音，血管的杂音。那么血管的杂音呢有几种哈，我们静脉的血管有时候也可以听见一些，一般它压力比较低啊，不容易听见那个，不易出现涡流，所以说不容易出现。但是呢，我们有时候有些病人有些情况，比如说病理性的一些夹亢啊，还有我们一些比如说肝硬化引起的一些腹壁的静脉的一些就是曲张啊，这些有时候我们可以听见一些静脉的什么，它的杂音往往是嗡嗡鸣声一下，嗡嗡的很低的一些嗡嗡声。那么在颈静脉有时候我们也听见回流的时候，颈静脉叫盈盈声，实际上就是很，实际上你描述的话，应该听诊器听的话，就是一些很低调很低弱的一些，就是像嗡嗡声嗡鸣声一样，很低的嗡鸣声，这个叫静脉的杂音啊，静脉的杂音。这种一般呢临床上比较相对少一些。那么动脉杂音就比较多了啊，动脉杂音啊，动脉杂音，我们有周围动脉的、肺动脉的、冠状动脉都可以听到一些杂音啊，比如说我们冠状动脉动静脉漏啊，冠状动脉漏，这也可以听到连续性的一些杂音啊，连续性杂音。那么我们今天主要是讲的一些个我们周围动脉的一些杂音啊，周围动脉的杂音。那周围动脉的杂音呢，我们这杂音呢，我们看到这主要是在什么呢啊，周围血管征这个方面啊，周围血管征。那么周围血管征的话，我们有几种啊，就是我们像这几个体征常常见于什么呢，临床上一个在心脏科常常见于主动脉瓣关闭不全或者动脉导管未闭，在其他的一些科室呢见于甲亢，比如说内分泌科见于甲亢的病人，和还有一些就是说在血液科的一些严重的贫血的病人。那么这些病人呢有一个特点，他的就是什么，就是刚才说的处于一个什么高动力的一个循环状态，高动力循环状态啊，脉压差比较大，外周血管阻力低啊，所以说如果你触诊的话，摸脉搏的话，它是出现一个什么红脉的表现啊，红脉的表现。然后这个时候我们做周围血管检查的时候，这种病人的话，就上次我们提到诊断学，我们讲心悸的时候，这种病人是什么主动脉严重关闭不全的时候，病人说你视诊的时候你会发现什么呢，发现他的什么，他出现一什么点头针，我上次提到过，由于他动脉这个高动力循环状态，心脏的动度非常大，牵动整个血管床都是在扯动，在搏动，也幅度也是比较大，整个血管在搏动也比较大。如果我们在做心导管检查的时候，我们拿一个导管进去的时候，看见那个导管在里面就完全是在这不断的摆动漂浮，在漂浮啊，这样的，所以它的是一个非常一个高动力的一个循环状态。所以这个时候病人一个是视诊的时候，你看这个病人出现什么点头针啊，出现点头针啊，你再视诊他心脏的时候，看见什么？一个看见明显的一种抬举样搏动，啊，现在搏动范围比较大，抬举样搏动啊，这个是非常明显的。另外一个，这个时候你就会想到去我们去什么呢？我们如果测他的血压，我们看我们这诊断学都是联系的，都是大家临床诊断的话要讲究什么？都前后证据要一致啊。比如说你测他的血压，你马上做诊断，你摸脉搏，一摸是他是什么？一个红脉，非常大一个红脉。然后呢，你测血压的时候，它的脉压差非常大啊，非常大。比如测出来是120啊，30，就说后面那个变音的时候，嘟嘟嘟下来变音的时候30，甚至到了那个我们听诊器到0对0的时候，仍然听见到它的脉搏的声音，在听诊的时候，在测血压的时候，所以说脉压差是非常大的啊。这个时候，这一系列的这种从视诊到最后我们测血压，你就会想到这病人。然后当然你心脏在一听诊，那这边还有杂音啊，比如说我们主动脉关闭不全的舒张气的叹气样杂音。那经过这些体征一看，你就想到啊，这个病人会不会有主动脉关闭不全啊，外周血管是不是有相应的体征，我们再验证一下。那外周血管我们会看见什么体征呢啊，我们第一个，我们如果用听诊的话，我们把听诊器放到一个大动脉颈动脉，或者是放到什么呢，放在我们的股动脉这个地方的时候，会听到什么呢，非常尖锐的这种就像那个枪击音。
子弹飞过耳边的事情，但这是比实际上呢，不要说的这么夸张，实际上就实际上给我感觉就是一个比较高调的那种，一个比较高调的一个新音一样，高调的重重重，就这样高调的。那么这种实际上我腔基音真正说要真正像腔基音的话，不大部分病人不是很像，只感觉就是高调一点。但是真的这么多年，我听到最像腔基音的是，我记得这个是很多年以前一个感染性心内膜炎的一个年轻人来了之后，这个非常厉害的感染性心内膜炎，急性的感染性心内膜炎，金葡菌感染，啊，这病人来了之后，不光病人心衰非常严重，呼吸非常困难，啊，这个病人还出现点头针，啊，主动脉一个急性的穿孔，啊，主动脉急性反流。急性反流，心脏迅速的扩大，然后呢，病人那个心衰，同时呢，外周栓塞。你看这个感染性心内膜炎非常厉害，死亡率非常高的90%的死亡率，这种，栓塞外周栓塞那个细菌栓子不断的往皮肤上，一会儿又看，一会儿你去查体，待一会儿半个小时你再去看，一下冒一个包起来，啊，你看这种红包很厉害的，那个栓塞外周的皮肤的栓塞啊，非常厉害，一下就栓塞。所以说这个是，然后当时我就记得当时听诊的时候就听到，的确是耳边呛，我就第一次感觉到那个教科书上这个腔基音什么意思啊？的确是声音非常尖的，在耳朵边那个像子弹飞过的声音叫腔基音啊。在到听到股动脉的时候，那时候唯一听到就觉得那个病人像腔基，这书上说的是非常形象，叫腔基音啊，高调的一个比较相对比较刺耳一点的那种啊，一种听诊的时候，这是外周血管的一个听诊的时候。那么第二个呢，叫杜瑞斯啊，杜氏双重杂音，我们叫啊，杜氏双重杂音的话，那么这个是怎么听呢？还是用听诊器啊？常常在比如说在股动脉这个地方，我们用听诊器压上去，但是不要压完它，用听诊器的头偏过来啊，一侧啊，听诊器的头，我们看这个，比如说这个是听诊器的头，我们压上去的时候，这样斜上去压上去啊，压一部分，加压的时候。啊，加压的时候造成局部一个狭窄那个地方，然后它的血流呢，由于高动这个血流的特点呢，会形成一个涡流，在这个形成一个涡流。那这个时候会听到一个怎么往复的收缩期，说你往复的音啊，双重的杂音嘛，收缩期、舒张期啊，来回的一个杂音啊，这样的一个叫杜氏双重杂音啊，双重杂音，这也是属于就是说和一样的，它的意义和这个我们腔基音的意义是一样的，也是脉压差增大的一种情况啊，叫杜氏双重杂音。比较好检查的还有什么？毛细血管搏动针。毛细血管搏动针，我们常常最喜欢检查的是什么？它的啊，我们手的指甲下面甲床啊，甲床的血管。我们在光线比较好的地方啊，把甲床给它轻轻的让手放平，然后呢，我们轻轻的压住它的甲床的前面部分，然后看到红白交界的地方，大家看这个地方一般红白交界的地方。那么如果出现了周围血管针的话，明显的话它会毛细血管搏动针的话，就会像那个什么你们看那个收音机或者什么指示灯上的那个一样的，来回这样就来回的这种跳啊，这个红色的这个就不断的往上跳啊，随着脉搏的这个次数就一下一下往上冲啊，往上冲，这个叫毛细血管搏动针啊，毛细血管搏动针鉴于严重的主动脉管不全、甲亢、贫血还有这些情况。另外一个就是什么那个这个另外一个没提到的，就刚才我前面还提到了和这个一起连的，还有一个什么叫刚才忘了，这个应该写在这个地方叫什么水冲脉啊。刚才提醒一点，毛细血管搏动针还可以用什么方法？看，用玻片、载玻片啊。你们做那个做细胞学、生物学的时候，载玻片放在病人的嘴唇上是吧？轻轻的压住病人的嘴唇啊，你可以从载玻片上看上去。如果有毛细血管搏动针的话，它嘴唇这个地方的红的、白的这个地方一样在不断的跳动。啊，不断跳动，这个叫毛细血管搏动针。那么和这个周围毛细血管搏动针、杜氏双重杂音、腔基音在一起的，还常常还有我们检查什么水冲脉，就刚才我提到的水冲脉的含义和这个是一样的啊，一样的。刚才我这样讲的，用你的左手握住病人的右手，然后用你的掌心对着他的脉搏啊，然后先放在下面，然后感受一下它的强度，然后迅速的提过什么病人的对吧头部把这个，然后这个时候感觉到什么？那个脉搏什么迅速的冲击你的手心的掌面啊，强度变大冲击你的掌面，这个叫水冲脉啊，水冲脉。所以这是我们周围血管针这几个体征，希望大家掌握啊，熟悉并掌握，因为这是我们心脏最常见的几个体征啊。我们在病理学上的记录，我们在那个病历上记录的时候，我们都要记录这些记录，在心脏专科查体的时候啊。
好，这个是一些图示了，大家看一看。我们颈动脉的触诊，所以触诊的时候，再总结一下。我们触诊的时候，这个周围血管征触诊是非常重要的，主要是靠触诊和部分的听诊啊，部分的听诊。所以触诊的时候，要从我们外周检查，从上到下，然后分别触诊，但是同时要双侧对比，要双侧对比。你看，从颈动脉对比，颈动脉当然不能同时触诊的，单双侧这样啊，分别触诊。那桡动脉呢？我们可以同时触诊，那这是听诊，啊，听诊，这是查的我们股动脉啊，股动脉的检查也是双侧的对比啊，大家注意啊，双侧的对比，啊，这是我们股动脉听诊，听什么呢？听我们的腔基音或者是杜氏双重杂音啊，杜氏双重杂音，啊，这是我们下肢的啊水肿的检查，啊，最后呢提一点就是我们颈静脉的检查。啊，颈静脉检查，但我们在静脉的病例书写的时候，常常要对静脉、颈静脉进行描述，因为我们充血性心力衰竭，比如说心包积液等等，那病人都可以出现什么呢？出现我们颈静脉路障的情况。那么颈静脉的测量的话，我们从视诊的时候，我们要病人从他的切线位去看啊，像病人在一个平卧位，那么稍微垫一个枕头这种位置的话，那么我们从切线位去看他颈静脉的充盈的程度。啊，充盈程度，这也是反映了我们说，一个是一个病人的容量的情况啊，容量的情况也是我们比较右心衰的时候一个重要的一个体征。那么，如果我们要具体测量颈静脉的这个高度呢，那病人在这个平卧的时候，那么稍微有点啊枕头这个情况下的时候，轻度，那我们用一个直尺啊，用一个直尺放在别人什么胸骨角的这个位置。胸骨角的位置，胸骨角的位置是个非常重要的解剖标志啊！大家下面对应的，比如说左心房啊、气管分叉，这都是重要的一些位置。那么，右心房，我说说右心房的位置。那么，这个在胸骨角这个位置竖垂直病人的体面啊，竖起一个尺子啊，这就是我们测量的尺，这个上面的标尺。然后呢，用一个和它的直角的成正交的一个另外一个尺片或者直尺，那么对到这个什么这样的量。那么这个尺的这边呢？就是我们看见的颈动脉这个露出来的一个高度啊，它的正就是充盈的高度，这个充盈的高度测过来的时候，这个值啊，比如说这个值是三啊，比如这个测出来值是三个厘米，那么由于这个胸骨角离我们心房的右心房的位置还有大概平均如果一般正常的5个厘米左右啊，所以这个测出来三就估算我们中心静脉压大概是什么呢？大概就是8个厘米水柱啊，8个厘米水柱。那这就是我们一般正常情况下的，如果超过10厘米水柱以上，那么可能就是充盈压增加的情况啊，中心静脉压增加的情况啊。所以这是我们诊断学下来，我们见习的时候，老师可能还会我们 SP 教学的时候还会教大家这样具体的这样测量啊。所以今天呢，内容呢也比较简单，所以这些呢通过大家的就是说练习呢，我想不难掌握。但是比较困难的是，就是说希望大家能够就是说对每个病人，我们在临床的这个诊断的时候，我们体格查体的时候都能够做到这一点，一直这样坚持做下去，那就不容易了啊。好，谢谢大家。